俺様が世界を支配する。悲鳴を上げろ。世界を変える。悲鳴のない世界に。こんな世界を終わらせよう。你好，视频开始前，叔叔想先问大家一个问题：你认为《奔奔者》是一部值得你重温的作品吗？下面急着回答，等看了叔叔对节目最优圈的评析再定夺也不迟。特等席已备好，有余裕的乘客可自备零食、矿泉水。那么事不宜迟，叔叔专车就点火起步啦。第四篇章，也就是所谓的最后一圈的主题，名为“宇宙、地球和你的方向盘”。为了在开幕久违的直面奔奔者的主题，创作者们选择了以未来与其好友阿秋的互动来直面掌握自己的方向盘时遇到的困难。平心而论，故事内核好不好？好啊，很好啊。演出效果好不好？我也觉得是好的。可实际上这集的反响却平平。究其原因，我认为有4。一是因马拉松比赛导致节目停播1周的关系，观众们还没有缓过神来；二是偏女性向的故事情节没能抓住主流受众的心；三是观众被第4篇章的宣传海报拉高了期待之后，对开幕呈现的故事产生了落差；四是第36话预告里出现的双粉宫斗变成了敦 pink 的个人秀，让观众觉得自己被耍了。这也让记者的回归、节目主题的深入探讨皆黯然失色了起来。然而从话题度的方向出发，我认可了创作者们这么欺诈。只因围绕阿秋该不该变身的讨论，叔真是肉眼可见的持续了许久。我个人是站阿秋不该变身那一派的，毕竟阿秋该驶向的是他的演艺事业道路，变成奔奔者不过是在逃避现实。再加上还得借由阿秋来强化敦 pink 只能是未来批，未来是奔奔者的驾驶屋这2点，所以于情于理，阿秋都不能够变身。也是因为每周都有在聊的关系，之后每集叔都是挑自己感兴趣的点讲了。那么关于通往梦想之路，我就再补充2点。这集刚出来时就有不少观众反馈，大野未来任由阿秋被苦魔兽攻击，存在逻辑上的问题。其实我最初也是这么想的，可近期复盘过后，我发现即便被热风吹到，阿秋也顶多是会被炸出汽油的程度，不会受到性命威胁。可说1000道10000，当时的演出氛围确实容易让观众误解，不然把无法对悲鸣坐视不管那位移出这场戏也是 OK 的。另一点则是我对驾驶屋的理解，相较于队伍其他专家而言，未来这个头衔实在是立不太住的，因此我们时不时会调侃它是打工屋、兼职屋。可经由这集对节目主题的深入探讨过后，我也对此有了新的理解。所谓驾驶屋，不单指的是未来靠7回驾考经历堆砌出来的驾驶技术，也是指常年来任由他人摆布的未来，在夺回自己的方向盘后，终于能在自己想要驶向的道路上奔驰了。如此看来，成为奔奔者，当打工皇帝，送达大爷的梦想就又与驾驶绑定在了一起。第37集2位间谍，制作组以无与伦比的情节设计，回应了我念叨足足30来集的红蓝塑造。且这集还有个让我很爆上的设计。故事前段，瑟瑟郎因苦魔兽出现，对斯泰尔露出了后背，进而引发后续剧情。也是因为斯泰尔把后背暴露给瑟瑟郎，才让他逆转了局势。可在结尾，这个自由且完美的特工却被未来从背后偷袭成功。无他，瑟瑟郎只好将他的后背托付给了伙伴。正因为这个安排，我在回看第2圈的冷酷与狂野时，也有了更深的感触。借此机会，我想在科普下衍生漫画《情报屋的秘密》是以什么样的契机诞生的。一直以来，主编剧富冈纯广都想在剧本中描写更多的飙车情节，可碍于真人电视剧对开车的种种限制，不得不作罢。这也是驾驶屋无法大展拳脚的直接原因。但如果以漫画为载体，不仅限制能解除，更偏不便展开的红蓝过往也得以补全。于是以瑟瑟郎为主视角的漫画油然而生，各种不乏与正片相呼应的情节，如夏西洛的由来，从不加入任何组织，并且认为伙伴只是累赘的间谍专家，为何不惜与全世界情报机构为敌，也要成为危险人物的同伙，以及瑟瑟郎为何如此信任大野的判断等。感兴趣的乘客不妨在下车后自己找来看看。第38集沙塔的誓言无内容补充，略过。到了 Spindle 大驾光临悲鸣之星这集，说想聊聊谢武调为何不穿上奔奔战衣来开奔奔车。起初对这个情节安排，我也第一时间产生了和瑟瑟郎选反一样的疑问。可细想之下，调隶属于 ISA， 而 ISA 当时已出现勾结哈西里安的端倪，奔奔者的内部信息还是从调这里泄露出去的，所以承受不变身的负荷驾驶奔奔车，既能让调通过实际行动证明自己是站在奔奔者这边的，还能让他在中盘说出的那句我也是奔奔者的一员更为顺理成章，那何乐而不为呢？接下来的3集，无法衡量的男人，身后就交付于你。神圣之夜的送达物，书得放在一块聊。在 Spindle 到达地球以后，相信绝大多数观众已默认奔奔者的单元回模式要结束了。所以在调侃了2周与推特热搜无缘的男人，就连被拍对的机会也没了之后，突然又告诉我他们还是要做定番赎回，叔叔更多是感到了不安。
而且第2圈整完棒球回不够，第4圈竟然要整足球回，甚至还要演歌剧。抛开圣诞节不进主线的传统不谈，定专属回、足球回的存在对后续剧情的推进有帮助吗？有的，而且很大。前者对定在中盘的塑造起到关键作用，后者的透过大世界复合足球协会为了一己私利通敌，暗示 ISA 高层同为一丘之貉，并且还引出了今年哈西脸的侵略手段不仅仅局限于子宫向节目玩到烂的从外部进攻，更会侧重于从内部瓦解。而且这3回的存在还有更为重要的作用，这个等等再聊。紧接着，豪快的方向盘，透过射手狼叛变，豪快来意外的回归，彻底拔高了节目当天的热度。作为停播1周后的复播回，或许这才是正确的打开方式。本话无需再补充内容，我只有一点比较好奇：彻底摊牌以前，在座各位有多少人是真以为射手狼叛变了的？事实上，红蓝专属会拖到第37集才整，叔叔认为也是为了强调一点，即红蓝互相信任。他们的羁绊已深到一个眼神便能读懂彼此的想法。当然，没读懂这点，对比下射手狼全番离队时大爷的精神状态差异也是能看出端倪的。再不然，彼时刚连载完的情报屋的秘密，你觉得是做什么用的？真以为只是想骗多几个人开 TTFC 会员吗？而且别说什么 ISA 哈西里昂还没怀疑过射手狼是来当间谍之类的。首先，别人没开天眼；其次，射手狼也是被 ISA 特别监视的对象，明面上无法轻举妄动。再者，迪斯雷斯揭露奔奔过往后曾说过，叛徒的暴露必然会导致团队分崩离析，这在他们的世界里就如同炒牛欢喜要放咸酸菜一样，还叮噜哪个？策反了射手狼过后，他们计划的下一环则是断敌后路。至此，潜伏多时的内藤雷太终于向大野摊牌，并亲手夺走了他的方向盘，真是抱上了少年，也从恩师的赞美变为了大人的讽刺。有关内藤雷太和 ICA 的解析，由我往后延。我们先把大人入门的计划聊完，策反、背叛、断后一套组合拳下来，让本就没正面刚资本的奔奔者连反抗的余地都没了。且令剧中角色，包括场外大多数观众都没猜到的是，斯宾斗在做完这些后，十分干脆的杀了奔奔，连让众人继续做梦的可能也要抹除。讲到这里，我就能接着聊回刚刚留下的尾巴了。送达屋无法送达的绝望感是深入骨髓的，可若没有那3集单元回做对比，当然远不能达到如今的高度。因为在叔叔看来，前面的轻松愉快只是为了先让奔奔者和观众们都松懈下来，然后再一套组合拳打得我们倒地不起。但平心而论，只是收看时，观众真的很难静得下心来思考创作者们这样安排究竟是巧事还是拙见。那不知道看完我这段解析，这等期待的各位是否有多少对节目铺排层面的问题释怀了呢？在聊最后4集以前，由我先给各位聊聊创作者们为何会以圈数来划分节目的4个篇章。用赛车的概念来解释，就是车手在封闭赛道竞速时，必将反复经过起点线。说人话就是，创作者会有意在每一篇章让特定角色遇到与过往遭遇类似的事，说类似或是一样的话，以体现出角色在这期间发生的变化。像刚刚提到的细武调这次送达就是这么一回事。而在最后4集，史莫乌再次看不惯，伙伴们逐一回应大爷。被夺走方向盘的迪斯雷斯，未来2度被逼婚，相信一路追过来的观众都能 get 到其中的爽点，且这种 callback 也能让观众在回顾过往对应剧情时有更深的感受。像我在看完地球之敌后，就忍不住又看了遍第1圈的送达乌们的方向盘，第2圈的史莫乌看不惯，第3圈的筹备屋绝不放手。以史莫乌看不惯为例，在尚未知晓大野为何想成为比谁都有余裕的大人，又为何会对悲鸣坐视不管以前，他对仙斗说了漂亮话，在我看来不过只是他一厢情愿的幻想。可在近2集将其经历补完，包括在特等席近距离观察送达屋将近1年过后，我又确信了那番漂亮话不仅仅是漂亮话，也因此理解了见惯尔虞我诈的史莫乌为何会如此讨厌送达屋，并在送达屋失去余裕后以质疑的方式回应了大野发出的悲鸣。至于叔叔会如此钟爱此集的另一个原因，更不必多提了。而到了将未来掌握在手中，虽然已经夸好多遍了，但还是容我最后再夸一遍。当正邪好坏颠倒，警察的使命被扭曲，警察屋选择坚守自己心中的正义，放弃了当警察，着实让我始料未及。只因我原以为定这个角色已不必再成长，或是没有机会成长了。其次也是得益于创作者们在第40话补全了定的过往经历，才让他说出的那句绝不会害怕犯错那么的铿锵有力。所以在我看来，定真是吃尽这波版本红利，完成了警察屋的升华，尽管他还是上不了热搜。同样的，在得知了斯宾斗的手段、马德雷克斯的死因后，沙尔塔也放弃了当哈西里昂，并在无人能处理暴走的亚卢卡集合体时挺身而出，坚守自己的暴走之魂。而敌对了40来集的2拨人，终于在下集透过上述共同点达成了世纪和解。至此，沙尔塔的去留问题也解决了。
当然，剧中给了他们这么多集专属回，不让他们善终也说不过去嘛。毕竟谁又乐意让可爱又迷人的反派角色领便当呢？到了宋昭武并非独自一人，这集的爽点相信也无需我再赘述，所以我就借此聊聊部分观众诟病的点，即创作者们天降设定来削弱 Spindle 了。虽说前面一直在暗示敌方干部身上的宠物有一定用途，复活迪斯雷斯用到了猴子，包括 Spindle 在宋昭武无法送达那集没带上猴子，也有隐藏弱点、排除风险之意。可如果不做足铺垫或事后找补的理由不充分，被观众诟病真的在所难免。哪怕事后官网打个文字补丁都未尝不可。然而实际上制片人是以最后2集存在诸多刻意隐藏的情节元素，比如作战计划的具体传达时间、未来等人共享信息的时间点等细节均未明确交代，但大战队的每个人都已经独当一面，尽到了自己的职责，就不再多言的说法给带过去了。包括后续谈及舞美和社次郎在幕后的具体工作细节时，也是以这其中涉及间谍活动，由于缺乏确凿证据，信息无法公开的说辞忽悠过去了。确实，你非要深究，最后2集没展示出来的细节太多了。不过以节目整体性而言，是我觉得现如今的呈现方式或许是正解。就以猴子的问题为例，找补的前提是反派提出疑问，社次郎再去解答疑问。但作为情报屋，社次郎没有必要，更没有义务向敌人解释他何时何地通过什么手段获取了这一情报。而要是前面给足了铺垫，反转的效果也将大打折扣。既然事后找补和提前铺垫的效果都不好，天降设定变成了唯一手段。再者，各位要考虑到这场作战不仅仅是靠社次郎，而是奔奔者们互相信任，直到最后都紧握自己的方向盘才完成的绝境翻盘。那为了解释社次郎是怎么发现猴子是弱点，去写多几句说明性台词，进而影响逆转时刻的报上，不也挺蠢的吗？借此再补充下我对社次郎跳反的些许看法。虽说他是去 ISA 当间谍这点，正常观众应该都能第一时间 get 到，可剧中除了玄帆可能看出了点端倪，其余奔奔者都已认定社次郎已然背叛。但你要问我这是否算是丢掉了社次郎在这几十集之间与伙伴们建立起来的羁绊，其实我并不认同。只因情报屋十分了解每一位伙伴的习性，并相信了他们，相信了大野，他才敢于投敌，在从中寻找翻身之路。关于这点，他在最终回你的方向盘和格兰兹对战的过程中也十分直白地说了出来。顺着这点，我就接着把格兰兹的问题聊完吧。即便社次郎和格兰兹有了诸多共同点，但前者想透过自己掌握着自己的方向盘才完成最终逆转，来质疑后者有没有握住自己的方向盘，确实怪怪的。本身这种边打架边嘴炮的剧情给人的观感就不好，再加上这2人之前就没有过交集，会让观众感觉生拼硬凑真是再正常不过了。究其缘由也是剧中真的没啥合适的机会去描写格兰兹，才只好通过如此这般对照补完了2位2把手的塑造。相较而言，Spindle的塑造则完整一些。最后退场的方式不仅无愧于其他系列2之王的名号，还无比契合节目的主题。唯一比较遗憾的点，应该就是剧内没有对他的过去做更多的描写，这使观众无从得知 Spindle 痴迷于悲鸣的原点是什么。若是能借此与大野形成更为鲜明的对照，兴许2位1把手还有再深入塑造一番的可能。当然，就算没有这些描写， Spindle 本身的魅力也足以让观众晕倒了。对此，我仅补充点幕后，就点到为止吧。富冈纯广在近期的访谈中有提到，坏人那边的表现做得还不够完全，是他比较遗憾的。这其实就是我刚刚聊到的点。另外，他们在早期企划中也有过哈西里安是由温多里欧和 Spindle 共同成立的设想，大概是2人于贫民窟内相互约定，总有一天一定要登上顶点，最终却分道扬镳。温多里欧在那之后又成立了奔奔者，类似这样风格的故事。行，接下来先要回去 ISA 和内等雷探的部分。在此前，我想先问一下大家 ，ISA 是在第几篇章和哈西里安勾搭上的？给各位几秒钟思考一下。稍微看得细一点的观众大概能知道是在第2篇章，更具体的时间节点则是在加农博库刚到地球那会儿。也就是说，从那时起，长枪月朗就已和加农博库达成了某种协议，并从加农博库那获得了一把点火钥匙。这之后，他还把加农博库列为了秘密监视对象。只有这样才能解释为何他会知晓其藏身之处，以及他为何知晓其他势力手上也有点火钥匙。另外，奔奔杀手机器人的开发指的是由 ISA 和闪电科技在幕后推动，而非加农博库一手操办。如果最后不是加农博库要把地球毁掉，想来长枪也不会把他的藏身之处告诉奔奔者。不过关于这点，无论是剧内还是剧外皆没有明示，所以我也一度质疑过创作者们把这条线藏这么深究竟合不合适。当然，换个角度来看，不这样操作，长枪和内藤的立场和目的便会早早暴露给观众。事实上，在这之前，认为长枪和内藤可能要曲线救国，或是会迷途知返的声音也不在少数，而叔叔就是其中一份子。这也多得了剧中那些个既分散又模棱两可的描写，
当然，我觉得自己直到最后都没能彻底看清两个肮脏的大人，想来也是内藤在青春期的塑造真的有影响到叔叔做出理性的判断，所以我甚至有过认为内藤只是被 ISA 蒙在鼓里的阶段，不知道在座各位是否也曾这样想过呢？关于内藤的部分，我得再留点尾巴，只因我必须先聊完宋达吾并非独自一人，另一个让我十分动容的点，即报上的孩子们，才能给他盖棺定论。是的，没错，报上的孩子之一正是内藤的侄子。曾被奔奔者拯救过的千恶，甚至他们不是坏人，所以即便被叔叔灌输了颠倒是非黑白的价值观，看着奔奔者落于下风，他还是紧握自己的方向盘，从一开始的小声逼逼，到最后放开嗓门为奔奔者加油。叔叔每回顾这个情节，都会感触良多，而对此应该有着更多感触的内藤，不知道还有没有为此羞愧、自责或是无奈呢？我们也无从知晓他是否在最后撤销了继续派出奔奔杀手机器人的命令，但可以确信的是，他发自心底里对即将实现梦想的大野感到了欣慰。唯一让我比较遗憾的点还是本片没能让他把那句简短的称赞给说出来，即真是抱上了少年，亦或真是抱上了大野。那不知道特等席上的各位乘客觉得哪句台词更为抱上呢？同样抱上的还有以医术为代表的小朋友们。作为没有被奔奔者物理意义上拯救过的孩子，医术他们给我的感觉是感性上相信奔奔者不是坏人，但他们的理性还是受到了舆论环境的影响，直至定说出了自己放弃了当警察，并且谢良与定以右手挡在他们身前后，这群小朋友们才站了出来挡住群警的去路，并向大人们直抒胸臆。当然，我相信这其中也少不了医术的师傅所教导的不要害怕犯错的功劳。借此我也再补充下医术这个角色诞生的秘闻，只因怀抱着要看到定与自大少年这一组合的强烈想法，平时都十分客气不怎么发表意见的编剧生地夏美，竟然向制片人们和富冈纯广说出了照这样的轮班制下去可能轮不到我写定，所以请一定要我来写定的故事。想来如果夏美嫂没有紧握自己的方向盘，你的方向盘便少了让大人们也开始为奔奔者应援的切入点。确实，随便拉几个孩子往那一杵，然后干巴爹也不是不行哈，但那都远不如让医术和他弟弟去干这事来的合适。想来也是被这些道上的孩子们所打动，那个20几年前就变成了光的孩子，到了而立之年，还是能为奔奔者送达自己的报上能量，这件事情本身不也挺报上的吗？最后再谈谈本片后日谈的两个点，即仙斗留守地球以及众人参加 BBG。最终话官网有提到，地球上掌握了自己方向盘的人飞向宇宙，曾经舍弃地球的人留在地球。这种对比是富冈在思考结尾阶段提出的发展，包括我在第2、3篇章评析时也有提到，将送达奔奔的梦想而非 BBG 参赛作为节目的主线才是明智之举。毕竟赛车与皮他人打架实在难以兼容，所以前者早在我预料之中，反倒是后者给到了我惊喜。相信能坐在特等席上的乘客都能够理解，对于史莫乌而言，这意味着什么。对此，我就再补充点最终话与其相关的镜头上的讲究吧。如果对紫色的史莫乌还有印象的观众，应该记得这一幕选用的场景正是仙斗第一次见未来的地点。初登场时，仙斗坐在了靠墙的位置，在最终回，他坐上了中间的圆桌。通过上述对比，我们既可以理解成是一度徘徊于宇宙的仙斗最终选择了留在地球，也可以理解成是仙斗终于找到了自己的赛车线，即代替大野守护孩子们。当然，这个细节不回看过往剧集的话，真的不太容易 get 到。而类似的设计几乎遍布每个篇章的角落，当你注意到他们的存在时，真的会让你对角色和对应情节本身有更多的感触。重温的乐趣其实就在于此。不知道看完叔叔这一路的分析后，在视频开头面早早回答奔奔者不值得重温的乘客，会不会有所改观呢？如果有，或许这期视频就兑现其价值了吧。讲到这里，本次行程的目的地已然临近，不过叔叔我还想再稍微要点路谈谈我这1年来的乘车体验反馈。虽说奔奔者的热度在本土还不错，但出了日本真是肉眼可见的低迷，进而导致叔叔所有与之相关的视频流量都低得可怕。这会导致什么后果，自不必我多说。在此过程中，我曾无数次想要放弃这种费力不讨好的更新模式，可后来因为同期在进行了某个企划的关系，我回想起了某位冒险屋与警察屋的人生信条，这才坚持到了最后一刻。奔奔者播出这1年间，恰好也是叔叔人生中最为艰难的阶段。某种意义上，1周1集的节目，以及1周1次与有着不同色彩的伙伴的共同创作，也一次又一次慰藉着我的心灵。诚然，节目对于剧中细节的把控、人物背景的处理，乃至作品元素的利用程度，皆不尽如人意。但正如某小团体成员所言那般，报上他的奔奔者真的很能调动我的情绪，所以我永远不会后悔决定和奔奔者一同奔驰这件事。另外，正如各位所知那般，国内的舆论环境堪比奔奔者被哈西良和 SA 打成了地球之敌那般恶劣。叔叔也希望已经坚持看到这的乘客能像医术还有千恩那样紧紧握住自己的方向盘，自己喜不喜欢才是最重要的。像叔叔我正因为喜欢，才会在今时今日还产出了一期即便没多少人看，也不想给自己留下任何遗憾的视频。
想来掌握自己的方向盘就是这么一回事。OK， 本次行程到这里就结束了，目的地在您右侧，感谢您搭乘宿主专车，请带您的随身物品，方便的话也请您为我的服务做出评价。那么我们有缘再见。